医院天台之上，那个领风组的双刀武士在听了苏念的话之后冷笑道：山本组，你在开什么玩笑？山本组早就已经被扫进历史的垃圾堆里了，难道还想重现世间，连跟领风组提鞋都不配？的确，他已经很久很久没有听过这个曾经的亚洲第一黑帮的消息了。不仅是他，如今东洋的黑道和武道界，甚至是政界和民间，大部分人都要把山本组给遗忘了。毕竟10年就是一代人，在山本组最辉煌的时候，如今东洋黑道的中坚力量还带着尿不湿到处跑呢。苏念轻轻点头：你说的没错，我确实也没想过要让山本组重现东洋，没这个必要。说着，他缓缓拔出了长刀。但你们千不该万不该，不该在我弟弟面前这么跳。刀锋的寒芒刺到了这名武士的双眼，以至于他的心中莫名有了一种不太好的预感。你是山本组的什么人？李爷？他冷声问道。问出这句话的时候，这武士的双刀同时出鞘，斜斜交叉于身前，周身力量暴涌。他名叫森田浩八，领风组排名前10的战力，和那个死在华夏的领风组武士总教官藤木和术士同门师兄弟。苏念说道：我叫苏念，但我是有一个东洋名字的，只是平时不太用。森田浩八的眼睛里充满了警惕，身上的危险气息更重了。你的东洋名字到底叫什么？苏念往前轻轻踏了一步，这一步似乎整个天台都为之震了一下。山本念。苏念说着，手中的长刀已经横于身前，浑身的气息已经变得无比凛冽。森田浩八愣了一下，脸上的表情瞬间变得有些惊恐了。你就是传说中的山本组的念少爷。森田浩八的话音尚未落下，耀眼的刀光已经从苏念的长刀上爆发，骤然撕开了夜色。这个名字终于让森田浩八想起来，据说那个没落的亚洲第一黑帮里有一个不世出的武道天才，没想到竟是眼前这位。但意识到这一点的时候已经晚了。森田浩八根本理解不了，为什么苏念的这一刀能那么快，快到像是一道光，眨眼之间就劈到了跟前，让他根本无法防备。吭吭，随着2道金铁交鸣之声响起，森田浩八那交叉于身前的双刀已经断成了2截，掉落在了地上。他此刻连转身逃跑都来不及，只能往后飞退。可是他退得再快，也没有苏念的刀光快。苏念一个大跨步，已经瞬间缩短了距离，逼近了森田浩八的身前，长刀再次举了起来，第2刀自上而下斜向斩出，唰，刀光落下，鲜血喷洒。森田浩八挨了这一刀之后，完全失去了对身体的控制能力，重重地摔到了天台的边缘。这一刀之上明显附着了极大的力量。森田浩八的身体在撞到了天台水泥围墙之后，那满是钢筋的矮墙瞬间便布满了裂纹。此时，这位领风组武士的胸腹之上已经出现了一个恐怖的伤口，这伤口长达30公分，宽近10公分，皮肉外翻，狰狞可怖。他到现在都不明白，对方刚刚那一刀是怎么挥出来的，为什么破坏力这么大？2刀过去，森田浩八已经丢了大半条命了，鲜血再从恐怖的伤口处汩汩流出。他终于明白，自己先前对于山本组的嘲讽和蔑视，
究竟有多么愚蠢和幼稚。但这个森田浩八还是艰难地开口问道：你那么强，为什么山本祖还这么没落？苏念并没有理会他这个问题，而是半蹲下来问道：知道我为什么没有一刀直接把你劈死吗？森田浩八闻言大惊，原来对方在他的胸腹之上砍出了一道恐怖的伤口，并不是意味着他只能砍成这样，而是刻意控制的结果。这特么的居然还是留手了。强烈的挫败感顿时从森田浩八的心中涌出来了。因为我要留你一口气，问你几个问题。苏念的声音清冷，每一个字都带有强大的压迫力。现在回答我，为什么领风组这么拼了命的要找邓红宇？我不知道。森田浩八强忍着剧痛，艰难地说道：我是武士，武士的行动只是执行命令，并不参与决策。苏念淡淡道：哦，那谁知道？我是执行社长的命令。森田浩八说道。他口中的社长就领风组的总裁。苏念说道：好吧。话音落下，他一把抓住了森田浩八的胳膊，直接将他扔出了天台。森田浩八人在空中都完全愣住了。不是，哥们，你这么干脆利落的吗？审讯的时候不都是要多问好几句，互相拉扯好几遍才会交代的吗？砰！森田浩八重重落地。由于这次的强撞击，鲜血又从胸腹之间的伤口上迸发出了一大波。他的身体抽搐了好几下，终于一歪头不再动弹了。下方的领风族武士们还在和深田家族的私兵战斗着，可是随着这巨大的落地声响，他们不约而同地停下了动作。当这些武士们看到死者竟是森田浩八的时候，双眼之中顿时涌出了强烈的震惊。毕竟按照最初的计划，无论是从1楼进攻的武士们，还是攀墙破窗而入的忍者们，都是佯攻。真正的精锐是由森田浩八大人亲自带队从天台攻进医院。可现在实力强悍的森田浩八都被活活摔死了，那还打个毛啊！撤，快！所有武士瞬间再无半点战意，纷纷喊道。而这时候，紫色剑光已经如同骤烈风暴，从1楼出口中狂卷而出。那些武士们即便想撤，苏无忌也不会给他们机会了。紫色风暴所过之处，一个个残肢断臂冲天而起，领风组一下子被杀得七零八落。深田学乃和苏无忌并肩冲出来，他一边用突击步枪射击着，一边看着这嚣张又凌厉的紫色剑芒，那充满碎冰的眸子里竟满眼都是平生未现的熠熠光彩。这一仗打到这份上，已经不需要着急撤离了。那本来负责殿后的10几个华夏2大局的特工也冲了下来，之后更是从容的砍瓜切菜，毫无压力的追击溃逃的领风族武士。苏念仍旧站在天台边缘，他静静地看着下方的情形，都没有下来帮忙的意思。岳冰凌扶着邓红宇站在场地中央，硝烟与血腥就这么围绕着他们。邓叔叔，我想深度参与此案的调查。看着混乱的战斗场面，岳冰凌的声音清冷。邓红宇说道：冰凌丫头，这些人安排这么大的力量来对付我，只能说明他们急了。敌人越急，和这个案子有关的人就越危险，你最好不要介入。岳冰凌点点头，我明白，但我想找到真相，让自己的救命恩人流亡10年，
背后站着的究竟是什么人？小岳处长显然已经做出了决定，真相快要浮出水面了。邓红宇轻轻一叹，说道：但其实有些时候，尤其是在政治上，真相到底如何也没那么重要。眼见场间的喊杀声渐止，岳冰凌眼光微凝，又问了一句：邓叔叔，对你来说回了国就一定安全吗？灵魂发问。如果那个强大的敌人在国内，那么邓红宇这次回去无疑相当于把自己送到了对方的眼皮子底下了。邓红宇笑了笑，说道：以前不安全，但要是在国内，宋鹤鸣还护不住我的命，那他真是白混这么多年了。岳冰凌说道：那就好，我们回国。看着他的表情，邓红宇已经猜到了这丫头要做出什么选择了，摇了摇头，说道：冰凌丫头，我劝你不要参与进来，为了你的安全着想，还是让岳处长参与吧，不然他能憋死邓叔叔，你不懂他。苏无忌的声音从后面响了起来。岳冰凌闻言眸光一动，立刻回头：他不懂我，就你懂我。苏无忌正拎着紫色软剑走了过来，随手甩了甩剑身上的血珠，说道：以小玲玲那嫉恶如仇的性子，再加上强硬的后台，没有人比她更合适参与调查了。邓红宇闻言笑道：老岳可不一定同意。岳冰凌斩钉截铁：他不敢不同意。苏无忌听了差点乐了，合着地位卓然的岳国泰也是个女儿奴啊，只是月月这小棉袄不够暖和，四处漏风。邓红宇笑道：冰凌这丫头就像一把剑，没有谁比她更适合中央调查局局长的位置了。苏无忌深以为然。悬在贪官污吏头顶上的达摩克利斯之剑。随后他看向岳冰凌的眼光变得柔和了一些。无论是在现代还是在封建王朝，岳格格所选择的这条路注定是一条举目无援的孤沉之路。这时候天色已经稍稍亮起来了，深田雪乃走了过来，说道：车子已经全部安排好了，现在就可以前往机场，军部可以协调所有航班时间，但华夏方面的专机还未抵达，就算到了机场，你们得等到中午才能起飞。夜长梦多，不要等华夏专机了，我来协调吧。这时候苏念也从楼上下来了，他打了个电话，安排了几句。随后苏念走到了岳冰凌的面前，说道：弟妹，我就不送你们去机场了，一路平安。对于这称呼，岳冰凌已经没有任何的排斥，更没有想解释的意思。他说道：哥哥，谢谢你的帮忙。早晚都是一家人，不用客气。苏念说道。听到这句话，岳冰凌抿了抿嘴，没有说什么，眼帘微垂，眸光已然如湖水般漾出波纹。看着岳冰凌的神态，苏念微笑着说了一句：弟妹，我发现你某些方面和我妈的性格有点像。俩人都挺狠的。苏无忌没好气地哼了一声：区别还是有的，咱妈是对别人狠，玲玲是对自己狠。哪有动不动就不要命的，一想起这事儿就来气，想亲还没亲到，更来气了。苏念踢了苏无忌的屁股一下：对弟妹态度好点，早点娶回家才是要紧事。岳冰凌的俏脸又热了起来，扭头看了苏无忌一眼，立刻收回了目光，不知道说什么好，只能努力恢复平时冷淡的表情。可那柔和的面部线条却出卖了他所有的心情。苏无忌咳嗽了2声，半开玩笑道：放心，玲玲就是块万年老兵，我也得给武化了。岳冰凌用只有自己能听见的声音低低说道：
谁是老兵？这时候，苏念的手机响起来。他接通之后，听对面说了几句，随后对岳冰凌说道：1个半小时后，第一班从东洋飞华夏的航班就要起飞，头等舱已经全部空出来了。华夏特工和邓叔叔就坐头等舱，经济舱的第1排就是弟妹的位置。不愧是东洋的念少爷，能量就是大。苏无忌先是啧啧说了一句，随后反应过来，语调提高了几度。哥，你这不合适，你怎么把我家岳处长安排到经济舱了啊？岳冰凌立刻说道：我这级别出差只能坐经济舱，没问题的，谢谢哥哥。苏无忌还在打抱不平：经济舱怎么可能没问题啊？哥，你就安排001人坐经济舱，这样区别对待合适吗？苏念又贴了一下苏无忌的屁股，懒得解释。40分钟之后，岳冰凌上了飞机，他的位置在经济舱第1排，靠走廊的座位，而旁边坐着一个戴着墨镜、穿着黑色风衣的女人。哪怕对方只是戴着墨镜，也仍旧能看出来这张脸极其漂亮，但平时笑容肯定很少。只是岳冰凌莫名觉得这位姐姐的面部线条好像有点熟悉，似乎最近还在哪里见到过。随后这女人摘下了墨镜，那细密的长睫毛以及清澈如瀑布深潭的眼眸便映入了岳冰凌的眼帘，简直漂亮的不像话。他扭头看着岳冰凌，仅仅是这么简单的一对视，平日里素来强势的岳处长便感觉到了强悍的气场压力。我正好顺路去华夏。这女人红唇轻启，说道：你好，岳冰凌，第一次见面。小岳处长本来还在高度警惕着机舱里可能存在的敌人，可是这邻座姐姐主动开口，直接叫出了她的名字，让他一下子有点不知所措，只能应道：你好，姐姐你是？这漂亮姐姐看着岳冰凌局促的样子，竟是难得露出了一丝微笑了。我叫山本公子。此时苏无忌目送着航班起飞，扭头看向了站在一旁的苏念。哥，飞机上有谁？苏念笑了笑，说道：我怎么知道？你特地安排岳冰凌单独坐经济舱，肯定是为了旁边人跟他说话方便。苏无忌的脑子这时候还是好使的，他问道：到底是谁啊？搞得这么神神秘秘。苏念言简意赅：我妈。苏无忌的眼珠子差点掉出来。什么咱妈她老人家不是在德芙兰西岛度假吗？苏念说道：她昨天就到了东洋，只是没告诉我。苏无忌：那怎么也不来见见我啊？我都想她了。苏念瞥了他一眼：还不是发生了这事儿，她临时改主意，顺路去帮你解决这个小问题了。领风组对邓红宇一事这么疯狂，鬼知道他们还能搞出什么危险的事情来。拖得太久，夜长梦多，说不定一狠心都有可能把原定中午起飞的华夏专机给炸了。他的表情有些艰难。就算是这样，那也用不着咱妈她亲自上吧，这也太夸张了。苏念说道：最主要的是去帮弟妹压阵的。苏无忌：什么弟妹啊，这都8字还没一撇呢。苏念戳了戳他的胸口：有没有一撇你自己清楚。苏无忌有点懊恼地说道：本来快有一撇了，结果我错误地判断了局面，昨天晚上操之过急，接下来看样子又遥遥无期了。苏念的目光望着即将消失在远空的航班，说道：放心吧，等落了地，8字不仅有一撇，说不定连最后那一捺也有了。何以何案？苏无忌笑起来：咱妈真疼我。确实，我都从来没有过这待遇。苏念说道：走，
你难得来一次东阳，带你吃点东西去。和苏无忌有所不同的是，苏念的母亲山本公子是东阳人，在他过去的人生里，有超过1/5的时间是在东阳度过的。苏无忌，还不如在便利店随便吃点，除了拉面就是寿司，东阳的东西能有什么好吃的？苏念，瞧你这话说的，这就是你对东阳的不了解了。东阳就没有华夏饭店了吗？我抢赢。苏无忌差点被这句话闪到了腰。哥你可以啊，懂得幽默了啊。苏无忌嘿嘿一笑，问道：是哪个小嫂子让你有了这样的转变？苏念懒得搭理这个八卦的老弟，转头朝机场外面走去。而这时候深田雪乃走了过来，他刚刚还在机场周围亲自负责警戒呢，此时作战服上还有着不少的灰尘和血迹，忙碌了一整夜，着实危险又辛苦。无忌，接下来你们有什么安排？深田雪乃问道。这一次来到东阳，苏无忌并没有注意到深田雪乃对自己称呼的新变化。之前他都是喊无忌君，现在则是明显偏向了华夏风格了，也不知道是无心还是刻意而为之。此时看到苏无忌留下来，而岳冰凌离开了，深田少校的心情还挺好的。毕竟父亲已经把本来交给姐姐的任务重新安排给了自己，总得找机会执行才是。但抛开所谓的任务不谈，和这个三观一致还救了自己不止一次的男人相处，也是一件挺轻松愉快的事情。我和我哥去吃早饭。苏无忌看了看深田雪乃那沾染了灰尘的俏脸，说道：你要不要一起？深田雪乃看了看自己的装束，说道：那我先不打扰你们吃，我回去清洗一下再来陪你。苏念的声音在一旁响起来：要不还是我先走，你们俩单独洗，不，单独吃。听着这口误，深田雪乃的面颊一热，立刻鞠了一躬：不必了，谢谢哥哥。等深田雪乃走远了，苏念才往苏无忌的屁股上踢了一脚，说道：你小子吃着碗里的，看着锅里的，当心贪多嚼不烂。苏无忌一脸冤枉：我压根都没嚼过，哪里知道烂不烂？哥俩先是到了机场旁边的酒店，在前台服务员八卦又异样的眼神下，开了个钟点房，轮流冲了个澡，洗去一身尘埃和血腥味。然后敲门声响起，苏念已经安排人送来了干净的换洗衣服。他这个哥哥当的确实还算比较贴心。洗漱干净，苏念带着苏无忌开车10几公里，还真的找了个华夏包子铺。苏无忌一看招牌就乐了：滨州小笼包哥，你在东阳就过这样的日子？苏念没好气地说道：你可以选择只看不吃。吃，我最喜欢小笼包了，尤其是不用我请客的那种。苏无忌说道。这早餐店的面积还不小，苏念看起来轻车熟路，点了2碗片儿川，2笼小笼包，还有2碗小汤圆。只是苏无忌觉得自己在灵州天天吃这些玩意儿，到了东阳还吃这个，着实有点扯淡。但谁让老哥请客呢？不得不说，他和苏念的关系比老苏家的上一辈可和谐多了。不像苏瑞和苏无羡，那哥俩只要见面就没有不斗嘴互嘲的，现在已经发展到要抡酒瓶子干仗了。这生意不错呀。苏无忌的目光落在了那些上菜的女性服务生身上。怪不得老哥你喜欢来，就是来看这些妹子的吧。虽然是早餐店，但是这里的服务生穿的全部都是女仆装，就离谱。来这儿吃饭的纯都是老色批。人虽好看，但味道更好。
苏念说道。苏无忌瞪大了眼睛。你尝过他们的味道？苏念没好气的用筷子敲了一下对面的脑袋。想什么呢？我说的是早餐。好家伙，品类够全的。等餐点上了桌，苏无忌吸了吸鼻子，先丢了一个小笼包进嘴里，随后说道：不错不错啊，味道居然还挺正宗。苏念边吃边说道：这早餐店是甲贺流的产业之一。苏无忌差点没被包子给噎着。有什么问题吗？苏念吃了个汤圆，微笑着问道。显然他带苏无忌来到这儿吃饭，并不是无的放矢。苏无忌说道：这甲贺流混的也太惨了点吧，堂堂老牌忍者流派，混到在东阳开早餐店为生了。苏念笑了起来。自力更生有什么不好的？总比一直拿着米国的资助强啊。苏无忌说道。我总觉得这帮人好像没什么经商头脑一样，尤其是中崎奈美，这可是堂堂一个上忍啊，天天傻乎乎的被人当枪使，他根本不知道自己有多牛逼。不过一说到这句话的最后2个字，苏无忌不禁想起自己当初从车上把中崎奈美救下来的情形了。那大户人家的画面现在还留存在脑海里，很是清晰。苏念笑道：这小上忍被你欺负得挺惨的。苏无忌丝毫不以为意。被我欺负总好过被那些米国人欺负。苏念：对于中崎奈美来说没区别，刚出了虎口，又掉进了狼窝。苏无忌没好气地说道：老哥，我在你眼中难道是一头狼吗？苏念：色狼。苏无忌反驳道：我真要是色狼，先让中崎奈美这小波霸好好伺候我。你看我什么时候提过这种要求？然而他这话一出口便怔住了。旁边一个身穿黑白相间女仆裙的服务员正好走过来，他端着餐盘，上面放着2碗面。他定睛看着苏无忌，苏无忌也在看着他。这服务生个头不高，身材好得要命。他扎着双马尾，虽然刘海垂下遮住额头，脸上也戴着白色卡通小口罩，可苏无忌辨凶识人，还是一眼就认出对方来了。不会吧，中崎奈美？苏无忌瞪大了眼睛。嘘，你小点声呀。这小女仆把面放下来，对着苏无忌做了个噤声的手势，然后直接在桌边坐了下来。显然中崎奈美在华夏和东洋都是有些人气的，如果不刻意用口罩和发型遮盖，她还真的能被认出来。看着这小波儿霸此刻的样子，苏无忌对上忍这个词有了更加新颖的理解了。喂，你不是说回甲贺流去汇报情况了吗？苏无忌难以置信地指了指桌子，说道：难道说甲贺流的东洋总部就在这？苏念微笑着吃着小笼包，看着苏无忌目瞪口呆的样子，目的已经达成，显然心情不错。对呀，你声音再小点。中崎奈美小声说道：这里就是甲贺流的产业，我有空了就会来帮忙。可你除了上忍还是个明星啊。苏无忌说道：穿女仆装端盘子上菜是你该干的事情。显然苏无忌也看明白了，这家店不仅是甲贺流的产业，还特么的是支柱产业。甲贺流内部不论武者级别，必须一视同仁，这是我成为上忍之后主动要求的。中崎奈美说道：组织内部要打破阶级，人人平等。他的语气之中竟然还有一丝小小的自得。这些都是我从华夏学的呢。苏念说道：你看我就说吧，甲贺流的大本营很有意思的。苏无忌捂住了脑门。
这位大小姐难道不知道，贾鹤流一大半的收入都是他独自一人甘苦力赚来的？好吧，确实很聪明，只是你们这在东阳开了个华夏早餐店。苏无忌的话还没说完，又被钟齐奈美打断。这也是我提议的，怎么样，这主意好吗？好在哪里？苏无忌问道。钟齐奈美凑近了，小声说道：现在的东阳是领风组和贾匪遂风流的天下，表面上贾鹤流已经被赶出东阳本土了，想要回来起码得有个秘密据点。领风组和遂风流肯定也不会想到我们会开一间味道非常正宗的华夏餐厅，而且我们所有的厨师都是从华夏挖过来的。苏无忌叹了一声，这确实太隐蔽了，别说他们了，连我都没想到。这话听起来可绝对不是夸奖。钟齐奈美还以为苏无忌在夸自己，越说越来劲了。其实我们这个店还挺赚钱的，唯一的缺点就是华夏厨师团队的工资挺高的，这27个人的薪水快要和我们的利润持平了，所以我只能提出来用女仆装来吸引客人了。什么？你这个早餐店有27个厨师？苏无忌简直呆了，他随后很认真地看着钟齐奈美，感慨道：说真的，你真是个做生意的鬼才。是吗？我也这样想的。钟齐奈美被聊开心了，甜甜笑道：那这顿饭就不收你们钱了，免单免单。苏无忌说道：以后你要做什么生意告诉我一声。钟齐奈美一拍手笑道：好呀，你是要和我合作吗？苏无忌很认真地说道：不，我要去投资你的竞争对手。面对钟齐奈美这样的生意鬼才，苏无忌着实不知道该说什么好。他忽然觉得自己好像找到了贾鹤流没落的真正原因。其实这个钟齐奈美的性子确实不坏，更是和残忍搭不上半点关系。虽然之前在迷雾协定的任务中刻意发挥了一些演技，欺骗了苏无忌，但抢夺文件的过程中也没有对深田雪乃下杀手。苏无忌很确定的是，对方现在的笑是真心实意的，和演技无关。这女人没什么心眼，一旦她以为自己很聪明，就会变得挺小可爱的。然而接下来钟齐奈美又自嗨地聊了几句。当苏无忌知道贾鹤流这个早餐店里的所有厨师都是从华夏的5星级酒店高价挖过来的之后，他不禁再度扶额叹息。你们先吃吧，我要去帮忙了。钟齐奈美晃着双马尾离开，这热辣的背影看起来真的很像一个青春萌妹。他今天对苏无忌的态度还不错，毕竟从对方的身上赚了170多万美金呢，这是真正的金主呀。苏无忌看向闷头吃面的苏念，哥，你觉得他脑子是不是有问题？他现在很不理解，就钟齐奈美这做生意的头脑，究竟是怎么年纪轻轻就成为上忍的。苏念说道：一个精明强干不受控制的贾鹤流领袖，和一个性子单纯但实力强悍的上忍，你选哪个？苏无忌说道：我选胸大的。他沉默了几秒钟，说道：那没有人钟齐奈美更合适了。苏无忌笑起来：我的好哥哥，你这么问，是要帮我在东阳发展势力吗？苏念说道：倒是不止于此，贾鹤流的底蕴其实还可以，要是用好了，是一把足以横扫亚洲地下世界的利剑。你真是我亲哥啊。苏无忌笑着说道：不过我可没那么多的野心，还是更想让躺平一点，天天在酒吧里喝喝酒看看美女就挺好的了。苏念呵呵一笑：你见到美女也就只能看看了。苏无忌恼羞成怒：哥啊，你羞辱我。过了一会儿，钟齐奈美重新走出来了，她已经换了一身米色的小风衣，双马尾变成了披肩发，
口罩和墨镜则是严严实实的戴在脸上。在风衣的里面，他穿着的是一件黑色紧身针织衫，这布料真的很轻薄，把小波儿爸的线条非常完美的勾勒出来。最关键的是，这针织衫还是低领的。以钟其奈美的身材和乳量，苏无忌真怕她打架的动作幅度一大，会有什么不老实的小动物跳出来。你现在不忙了吗？苏无忌问道。其实这时候店里的客人还是挺多的，翻台率也很高，要不是那庞大又昂贵的厨师团队，这家店还真不少赚钱。但毕竟是堂堂甲贺流，一个老牌忍者流派，靠这种早餐店来维持运营，想想还是挺扯淡的。钟其奈美压低了声音说道：你不是让我在东阳之行里给你当保镖吗？我想了想，我一直在暗处跟着也挺累的，不如直接在明处动起手来，省时省力，还不怕把你跟丢了。苏无忌扶住脑门，求求你不要开动你那聪明的小脑瓜了，行不行？你特么不在暗处，我怎么对敌人出其不意啊？熊大无脑，古人诚不欺我。我吃饱了。苏念说道。你俩慢慢聊，我先走了。哥，你先别走啊。苏无忌说道。咱俩好不容易见一面，我舍不得你呢。苏念说道。不当你的电灯泡了，这台车留给你，别给我开报废了。说着，他把车钥匙随手丢给苏无忌。至于先前问老爸朋友借来的那台奔驰大 G， 早就在昨夜激战的时候被子弹打成破烂了。苏无忌吃饱了，便和钟其奈美一起朝着车子走去。苏念留给他的是一台雷克萨斯 LX 570，这台车也算比较高调了。而那位小上人居然主动坐上了驾驶位。我来开车，我对东阳的路况熟悉。钟其奈美说着，给自己系上了安全带。苏无忌看着他的这个动作，忍不住地问了一句：那啥，你不怕安全带的边缘磨到皮肤吗？他这针织衫的领口本来就很低，被安全带这么一勒，变得更低了。这妹子对金主不错啊，一上车就发福利。钟其奈美启动了车子，她神经大条，甚至都没低头看一下，直接说道：没感觉到磨啊。苏无忌多看了两眼，还是替他觉得很勒很磨。你舒服就好了哎。钟其奈美说道。咱们俩去哪里呀？苏无忌：我怎么知道，随便吧，你来安排，找好玩的地方就行。放松放松。大战了一整夜，他确实想要放松一下神经。放松。钟其奈美说道。你们华夏男人来东阳，喜欢去的就那几个地方，你要不要去？苏无忌：你说的是哪几个地方啊？对于这位金主，钟其奈美倒也是挺放得开，直接说道：就是飞田新地、浅草吉人之类的。苏无忌终于反应过来了。你说的是那种地方？钟其奈美点点头。你要是对这些风俗店不感兴趣，我还可以带你去洗泡泡浴。苏无忌扶住脑门。要去也是我自己偷偷去啊，还能带着你？这种事儿难道不得保密？小上人很认真地说道。要是你自己去，就算是找的对地方，可很多东洋籍女孩也是不接待外国人的，说不定你遇到的还是华夏女孩冒充的。苏无忌呵呵一笑。你也是女人，怎么这种时候不替这些女孩说句话，不把她们拉出泥潭，反而帮她们拉客户？钟其奈美却轻轻地叹了一声，说道：她们跟我一样，都是身不由己，我也是收钱办事，又有什么资格嘲笑她们？他的语气这一刻似乎变得多了些许的惆怅。苏无忌摇了摇头。你这么为甲贺流东奔西走的，干一些根本不该世上人干的事情，值得吗？
钟崎奈美轻轻摇头，没什么值不值的，都是选择罢了。甲贺流是养育我的地方，我做一些事情来回馈是应该的。苏无忌说道。干你得有立场，不能有奶便是娘。钟崎奈美很认真地说道。不，对于一个夹缝中求生存的势力来说，活下去才是唯一重要的事情。苏无忌看了看这认真又惆怅的小上人，叹了一声，遇到你算我倒霉。钟崎奈美不解，为什么呀？苏无忌掏出手机打了个电话。肖经理，我发给你一个账号，让小格雷往里面转500万美金。一想到这小上人可能为米国那群阴谋家当牛做马，对付华夏，苏无忌就有点不太爽，也有点于心不忍。萧英磊轻笑道：为了老板的泡妞大计，义不容辞。钟崎奈美听到了苏无忌的话，惊喜交加，差点幸福地晕过去了。其实他虽然看起来是个勤奋的小明星，可实际上即便影视歌3期发展，一年忙到头也就能赚个300-400万华夏币，这些钱几乎全部留给甲贺流了。而现在跟着苏无忌一共没几天，就赚了将近700万美金。他还没有那些乱七八糟的要求，可比米国中情局的那些家伙良心多了。这时候的钟崎奈美压根没想过，苏无忌给他的都是从别人那里坑来的钱。27个亿，拿出500万实在不算什么。苏无忌肉疼地说道：收了这500万以后，你的立场就坚决在华夏这边，明白吗？钟崎奈美重重点头，惆怅进去，心情显然已经变得极好。其实我一直都是向着华夏搭。苏无忌呵呵一笑，给钱之前也没见你这么说。钟崎奈美说道。真的，我一点都不喜欢米国那帮人。苏无忌，那你以后找个华夏男人嫁了？暂时没有遇到合适的，如果有，我会认真考虑的。钟崎奈美墨镜后面的眼神似乎微有复杂，那一股淡淡的惆怅之意再度涌了出来。从小到大一直一个人训练行动，每天戴着各种面纱，其实还是挺孤单的。苏无忌看着身边的小波儿爸，忽然想起了某个如秋日兽尾般的人，轻轻一叹。我有个女性朋友也是这样，她一直挺孤单的。钟崎奈美，她现在在哪里？我可以和她交朋友。苏无忌抬头看向了淡蓝的远空，眼光有些悠远。她已经在天上了。钟崎奈美把车子一脚刹停，满脸歉意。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请节哀。天上，山本公子看着身边的年轻姑娘说道：岳冰凌，你不要紧张。我不紧张。岳格格说道。不紧张才怪了，平时作风凌厉的岳处长说话怎么可能结巴？他已经猜到了，眼前这位气场强大的姐姐就是苏念的母亲苏无忌的。苏无忌的什么来着？岳格格在理解老苏家的亲戚关系方面还有点混乱。岳冰凌，听说你和无忌的关系不错。山本公子又说道。他尽管已经让自己的唇角有了微笑的弧度，可亲和力这种东西似乎天生就和他无缘，只是轻声开口喊一声岳格格的全名而已，就已经产生了强大的压迫力。岳格格的掌心微微沁出汗水，说道：姐姐，不，阿姨，您叫我小岳就好。你对无忌是什么感觉？山本公子继续问道。他几乎没有寒暄，直入主题。无忌挺好的。岳冰凌说道。我们是同事。山本公子。只是同事这么简单吗？岳冰凌。还是好朋友。山本公子红唇轻启。
没了。岳冰凌不禁想起了昨天晚上那未完成的一吻，于是眼帘微垂道：没了。这一问一答，不了解内情的人还以为这是一场审问呢。熟悉苏念老妈的人怕是会忍不住的以为接下来他就会冒出一句没了，要是不想说就把你从飞机上扔下去之类的狠话了。然而山本公子面部线条却又柔和了一分。你和我以前一样，都不敢承认心底的感情。岳冰凌抿了抿嘴，交叠的双手稍稍用力了一分。山本公子轻轻拍了拍岳冰凌的手背，说道：起码你和无忌之间并没有你死我活的爱恨纠葛，从这一点上来说，你起步就已经比我好多了。岳冰凌的眸光一凝，你以前……山本公子扭头看向舷窗外面的茫茫大海，眼中似乎映着波涛汹涌的旧时光。而我是在死过一次之后，才终于明白，它就是我此生逃不过的宿命。山本公子说完了这句话之后，似乎陷入了对往事的回忆之中，许久都没有说话。岳冰凌尽管非常想知道身边的漂亮姐姐以前到底有过怎样的故事，但性格使然，终究也没有主动开口。过了一会儿，山本公子转过头来，那清澈的眸子对上了岳冰凌的目光。此刻岳格格的眼光可没有平时那么清冷，反而充满了复杂和关切，以及一丝丝的探寻。山本公子的面部线条仍旧保持着柔和的状态，他问道：是不是有很多话想问我？岳冰凌点点头，但不知该从何问起。山本公子却话锋一转，说道：我和无忌妈妈的关系很好。他实在是不知道这种关系怎么可能融洽。山本公子说道：冰凌，我知道在华夏的首都，不喜欢你的人有很多。这一次他喊的是冰凌，不是全名，也不是小月。两人的距离似乎随着称呼被一下子拉近了。岳冰凌眼光一紧，微微低头：我的性格不讨人喜欢。要是岳童宇在这里听到妹妹这么说，高低的来上一句：嘿，你居然还知道自己是什么熊样。岳冰凌已经明显知道了面前的漂亮阿姨调查过自己，但是小岳处长此刻并没有被暗中调查的不开心，反而心中怀着一丝紧张与忐忑，这是等待被长辈认可的纠结。所以当山本公子说出不喜欢你的人有很多的时候，岳冰凌手心里的汗水骤然增多。山本公子轻轻摇了摇头，说道：但在当年不喜欢我的人要更多。我在年轻的时候做过许多现在想来还很后悔的事情，这不能全怪原生家庭和成长环境，更是我自己的问题。以他的性格，很少会说这么长的一句话。今天对岳冰凌的态度，属实是超出以往的和善了。岳冰凌只能安慰道：阿姨，都过去了。山本公子继续说道：无忌的父亲曾经也对我恨之入骨，恨不得将我手刃。我也曾经派人在整个东洋追杀他，后来船上那一战，他大获全胜，我众叛亲离，跳海自杀。听到这儿，岳冰凌都不知道该接话了。都恨这样了，怎么还能产生那么深的感情，还能生了孩子？但不知道为什么，在听山本公子说起那段不可思议的往事之时，岳冰凌的眼眶已然不知不觉地湿润了，心中涌动着一股无法言表的复杂情绪。这句话里的每一个字都是这般惊心动魄。山本公子说道：你和无忌之间的困难和阻碍比我和他爸要少得多，所以趁着年轻别留遗憾。我记住了。
岳冰凌轻轻点头。其实在今天以前，他都没有真正正视过自己的内心。一个多年独来独往，连友情都不知道是什么的女人，又怎么可能判断得出来什么是暧昧，什么是爱情？山本公子沉默许久，终于再度开口说道：冰凌，你们2个人之间总有一个人要先勇敢。岳冰凌想着昨天晚上的那一吻，想着苏无忌那不老实的双手，似乎是下了某种决心。等他下次再勇敢的时候，我不会拒绝了。山本公子却又笑了，说道：但也不急，想好再决定。岳冰凌回想着每别人提起苏无忌的时候，自己心底随之所涌出的那一抹波澜，于是道：我想好了。山本公子扭头看向岳冰凌，眼神又柔和了一些。有些问题可能会比较残酷，但此时先说开，总比事后让这一对小年轻单独面对要好得多。岳冰凌对上这样的眼神，心头突突一跳。他已经猜到这位漂亮阿姨接下来的话可能要重于千金。山本公子轻声说道：但你有没有想过，你可能不是他的唯一？岳冰凌的双手骤然握紧，他的脑海里瞬间闪过了许多张漂亮至极的容颜。在此之前，这些问题从不在岳冰凌的考虑范围之内，可此刻却必须要真正去面对了。不要掩耳盗铃，想好再做决定，也是对你和无忌的负责。山本公子停顿了一下，又补充了一句：哪怕就此选择转身离开，我也理解你。随后他继续看着窗外碧蓝的大海，轻轻摩挲着手腕上的翡翠镯子，不再多言。岳冰凌的眸光清敛，指甲嵌进掌心，陷入了长久的沉默。此时苏无忌刚刚拒绝了中崎奈美送他去洗泡泡浴的提议，便接到了深田雪乃的电话。他没有回避小上人，直接打开了免提：无忌，我去接你，你现在很危险。他开门见山地说道：最好在离开东阳之前都待在深田家族的府邸里，或者在东阳军部也行，不要出门。怎么了？苏无忌咧嘴一笑：你们深田家族想把我原地扣了当女婿？深田雪乃说道：领风组昨夜伤亡超过300人，从上到下都要气疯掉了。他们已经在东阳地下世界发布了必杀令和悬赏令，要拿走你的性命。苏无忌说道：那你们会遭到攻击吗？深田家族的私兵昨天晚上也出手对付他们了。深田雪乃说道：对于深田家族，他们起码不会太肆无忌惮。据我们的情报，领风组的所有怒火都在你的身上。昨天晚上所发生的事情波及面实在太大，半个东阳都对此议论纷纷。领风组要是不把这个场子找回来，那以后还真的没脸再在东阳混了，所有人都能上来贴脸嘲讽了。苏无忌问道：既然他们这么看重我，那悬赏令上写着多少钱？深田雪乃1000万美金。不是，大哥，你关心的居然是这个。苏无忌扭头看了看身边的中崎奈美：小波霸不小上人，你把我擒了去换回1000万，不就能解了你们甲贺流的燃眉之急了吗？深田雪乃在那边艰难地说道：无忌，你在说什么？苏无忌说道：跟他们说好一手交钱一手交人，这样我们不就能混到领风组的总部去吗？中崎奈美愣了愣，随后考虑了一下可行性，无奈地说道：可是我的名字也在领风组内部的必杀令上呀，比你还早呢。苏无忌满脸遗憾：那你赚不到这1000万美金了。中崎奈美居然还很认真地思考了一下，才说道：除非咱俩互杀，但都死了，没人能活着领钱了。苏无忌：
大姐，你闭嘴吧。深田雪乃在电话那边有些着急。你们现在是什么想法？苏无忌总觉得自己似乎忘记了什么，他沉思了几秒钟，声音郑重了一些。我们得认真一点对待这件事，当心领风族狗急跳墙。我在东阳孤身一人，其实没什么好担心的，主要是你们。深田雪乃听了这话，心中微暖。中崎奈美说道：我也相当于孤身一人，甲贺流的绝大部分力量都不在东阳崩土。苏无忌眯了一下眼睛，说道：你不一样，立刻掉头去早餐店。这个时候他们已经开出好几公里了。中崎奈美的大条神经还没觉察到什么呢，那里保密程度很高的，应该不会有破绽。苏无忌的语气里的严肃感又加重了。我来开车，你立刻通知闭店，所有人即刻转移。说着，他一把搂过了中崎奈美的腰，直接把她拽到了自己的身上。而苏无忌随后便从副驾挤到了驾驶座，猛打方向盘，直接一个原地掉头。中崎奈美没有对苏无忌的命令有任何的犹豫，立刻打了电话通知所有人撤离。其实这间店里除了高薪摸鱼的厨师团队之外，只有10来个人是真正属于甲贺流的。他们在流派内部的地位都不低，平时表面上负责采购和财务之类的工作，不太在台前露面。当然，那些穿着女仆装的服务员们真实身份其实都是甲贺流的小忍者，算起来都是中崎奈美的小师妹。然而电话那边的某位高层却对中崎奈美的话表现出了迟疑和拒绝。奈美，我们好不容易才在东阳境内站稳脚跟，现在这家店经营得非常稳妥，现金流极为充足，这时候要是突然关店的话，不仅会影响到我们的财务状况，还会影响到后续在东阳的拓展。你闭嘴！苏无忌没好气地说道：让你现在关店，立刻撤离。妈的，一个小小的早餐店还特么的扯上现金流了，看来甲贺流这不会做生意是祖传异能了。中崎奈美着急地说道：中川叔叔，请立刻关店，领风组要展开大规模报复，我们必须小心谨慎。这个叫中川的男人却还是不愿意执行，说道：领风组那些废物找不到这里的。苏无忌吼道：目光短浅的蠢货领风组找不到，不代表雷蒙情报局找不到。中川冷冷说道：中崎奈美，你从外面随便找一个男人来，就敢对我这么大吼大叫，我想我要提请总部智囊团重新审核你对整个流派的贡献度。中崎奈美无比相信苏无忌的判断，他都快急死了。这都哪跟哪啊，中川叔叔，你先闭店撤离，安全第一。中崎奈美，不要以为自己是圣人就可以对流派决策层指手画脚，别忘了是谁培养了你。中川说完就挂断了电话。苏无忌一脚刹车踩死，冷冷说道：好言难劝，该死的鬼。中崎奈美的眼眶已经红了，为了甲贺流付出那么多，却遭到了这种猜忌，换作是谁都委屈。然而这时候地面忽然震了震，即便他们在车子上也感受到了强烈的震动。轰！巨大的爆炸声几乎是在震动的同时传来，远处一大团火光已经爆发开来，一股浓重的黑烟随之升腾而起。此时看爆炸的方向，正是那小笼包早餐店所在的位置。意识到了某个可能的真相之后，中崎奈美的身体控制不住地晃了一下，俏脸一下子变得毫无血色。看样子，即便刚刚那个负责人愿意听中崎奈美的建议，也根本来不及撤走了。领风组真的狗急跳墙了。
搞出了这么大的动静，显然这就是严重警告，就是重拳示威。苏无忌叹了一声，右脚从刹车上移开，重新踩上了油门。在爆炸之前，他真的有点替钟崎奈美打抱不平了。那个叫中川的甲贺流高层所说的话，让苏无忌都听不下去了。整个甲贺流的危险任务，全部都是这个小上人一个人承担的。他给甲贺流赚了那么多经费，对流派一片赤诚，居然还要遭受这种斥责和怀疑。这妹子的思维和性格实在是简单和单纯，这事儿要是换做其他人，要么直接判处甲贺流投向对立阵营，要么直接掀桌子杀光决策层。而钟崎奈美居然还任劳任怨那么久，甚至端盘子都端得不亦乐乎。这个小上人此刻还戴着墨镜，可是苏无忌能够从侧面看到，他的眼眶已是瞬间红了起来，眼泪已经奔涌而出，整个人都在簌簌发抖。你稳住！苏无忌叮嘱着，同时伸出手来按在钟崎奈美的脑袋上，重重地晃了晃。应醒一点啊！这个动作着实是有些直男和粗鲁，把对方的墨镜都给晃掉了，脑袋都撞到了车窗上。可对于濒临情绪崩溃的小上人来说，并没起到太好的效果。毕竟对于那家早餐店，钟崎奈美付出了很多心血，此刻所有的努力全部毁于一旦，悲伤已经将他彻底笼罩。苏无忌集中精力开着车，脑海里却时时回想着之前那个穿着女仆裙的双马尾姑娘，一脸明媚的对他说着饭店经营思路的模样。这次爆炸的动静实在太大了，即便苏无忌和小上人还在几公里之外，可人群和车流已经疯狂地朝着爆炸外围涌过来，烟尘还在持续性地向外扩散，不知情的人们还以为是发生了恐怖袭击呢。苏无忌往前开了2公里，实在是开不动了，路面上停满了乱七八糟的车，大家生怕再来一次爆炸，都弃车而逃。平时东洋都市里的井然秩序，现在已经完全不见踪影了。下车！苏无忌把这台昂贵的雷克萨斯往路边的空位里随便一塞，喊道。钟崎奈美回过神来，抹了一把眼泪，开门下车，迎着疯狂冲过来的人群，朝着爆炸区域挤去。也许他的精神真的崩溃了，思绪混乱到极点，连自己拥有极致身法的事情都忘记了。他就像一个不会功夫的普通人一样，跌跌撞撞的前行，还差点被涌过来的行人撞倒在地。苏无忌直接从后面搂住了钟崎奈美的腰，腾空而起，踩着街道旁边的屋顶，一路飞跃前行。平心而论，别看这小上人表面上身材爆炸，可身体真的很轻，以苏无忌的力量，此刻抱着他相当于带着一个人形挂件，根本没有任何的负担。然而在屋顶上越过了2条街，苏无忌便随之停了下来。他站在一处一户建的房顶上，看着街道对面的情景，重重地叹了一口气。爆炸的硝烟味钻进鼻尖，他的眼睛随后眯了眯，眼神里旋即涌出了危险的意味来。而此刻，如果不是苏无忌拉着，钟崎奈美怕是已经瘫坐在地上了。这位原本实力极为强悍的上人，现在根本无法依靠自己的力量来站立。那家面积不小的小笼包早餐店，此刻已经被彻底夷为平地，火光仍旧在原址上爆燃，浓烟和粉尘还在向着四周弥漫。以早餐店为圆心，周围的7、8家店铺都受到了强烈的波及，
全都被炸成了一片废墟了。甚至当时从店门口经过的几台汽车也全部被炸毁，车内人员当场死亡。天知道领风组这次究竟用了多少炸药。在浓烟与废墟的间隙中，还能看到不少尸体，以及触目惊心的残肢断臂。苏无忌甚至看见了半截的上半身，还穿着那一件给他留下了深刻印象的黑色女仆裙。他的头部已经不知道被炸到哪里去了，双腿也不见踪影，右臂只剩下了半截。这幅凄惨的画面让一股悲凉之意瞬间从苏无忌的心口诞生，在他的胸腔中迅速蔓延着。在这种级别的恐怖爆炸之后，中川等甲贺流的高层自然是不可能还有命在了，而那来自华夏的20好几名厨师此刻也不可能幸免。他们都死了。中崎奈美的眼泪疯狂涌出，整个人已经哭得不能自已。一个秘密据点被毁掉，这对于甲贺流来说其实远远算不上致命打击，可是这却是中崎奈美的不可承受之重。对于他来说，这家店就是甲贺流重新在东洋本土立足的希望，就是他这么多年辛苦努力的意义所在。苏无忌扶住中崎奈美，声音清冷又锋利：这就是恐怖袭击。这句话无疑给今天所发生的事情定了性了。只要这句话能成真，那么领风组在东洋的国境内将会没有立锥之地。苏无忌现在一时间还想不到对方究竟是用什么方式引爆的现场，但这已经不重要了。警视厅反应倒是极快，警察们已经尽力赶了过来。现场虽然仍旧混乱，但已经拉起了警戒线。苏无忌并不在意他们会找到什么，在这场爆炸中，甲贺流存放于这里的某些秘密也大概率已经烟消云散。中崎奈美已经哭得不能自已。走，咱们离开这儿。看到有些记者来到这里，苏无忌把哭到崩溃的中崎奈美横抱而起，快速消失在了这一片混乱之地。5个小时之后，深田家族的庄园之内，苏无忌之前口口声声说自己不想和深田雄武这种政客产生太多的联系，但现在对于他而言，整个东洋最安全的地方确实就是这儿了。穿着一身白色东洋传统和服的深田雪乃走了进来，他身披一袭柔雅的镇绣和服，丝绸布料在屋内光影下流转着珍珠般的光泽，袖口如蝶翼垂落，衣摆缀满纷扬的樱花花瓣，行走间花瓣随着步伐轻晃，仿佛藏着一缕秋日的和风私语。不过也许是由于一直在军部服役所养成的气质，深田雪乃穿上这身衣服，虽然比平时多了一分柔美的感觉，但那种居家的气质仍旧不太强，反而整个人仍旧透着丝丝缕缕的凌厉与锐利，似乎一扯掉这宽松的和服之后，立刻就会出现一名全副武装的特种战士。尤其是他那双碎冰般的眸子，无波无澜，更是仿佛可以洞察人心。中崎奈美的情况怎么样了？苏无忌问道。哭累了，已经睡着了。深田雪乃跪在一旁，给苏无忌倒了一杯茶。无忌喝点茶吧。苏无忌抿了一口这茶水，摇了摇头。中崎奈美的实力已经达到了上人，但心态还依旧处于少女的年龄段。停顿了一下，他补充道：其实对她而言，这样的心态不一定是坏事。深田雪乃轻轻点头。苏无忌接着说道：对于这次的事情，东洋政坛怎么说？领风组这次闹得太大了，国际影响非常恶劣，他们这一次的泄愤行为
有可能会断送自身的所有前途。深田雪乃的声音清冷，说道：但在东阳想保他们的人不在少数。在此之前，领风组的势力已经大到了动辄可以影响东阳的政坛选举了，很多政客都是他们利益的代言人，而这也使得领风组的高层对自身的地位认知不清晰，形成了嚣张的误判。这一次的泄愤之举，其实也只是他们平时嚣张行为的一个缩影而已。苏无忌眯了眯眼睛，等舆论声势造起来，就没人敢保他们了。什么舆论？苏无忌就是要让所有人都知道，这个领风组是特么的恐怖分子，袭击甲贺流，还残害了无辜人们的性命，把炮火肆无忌惮地对准平民，一次爆炸伤亡上百人。他们不是恐怖分子，谁是？按照你的要求，我们的人已经开始造势了。深田雪乃说道。之前在刚进入这庄园的时候，苏无忌就对他说出了自己的安排。领风组这次自己玩火自焚，那么苏无忌可不介意帮他们把这把火烧得更旺一点。苏无忌说道：现场死亡多少平民，多少是华夏人，多少是东洋人，全部都要统计清楚。记住，数字越真实，就越有杀伤力。深田雪乃简短地说道：放心。对了，叶璎珞呢？苏无忌问道。对于上次这位东洋大白兔，苏无忌的印象还是挺深刻的，只是这一次找他并非是因为身材的缘故。想想确实也是，苏无忌在来到东洋之后还一直没有见到叶璎珞。深田雪乃答道：这一次造势行动就是姐姐亲自负责指挥。苏无忌点点头，他来做这件事我还挺放心的。深田雪乃想起了叶璎珞上次在华夏的落泪模样，轻声说道：姐姐要是听了这话肯定很开心。只是谁也不知道叶璎珞此举究竟是不是在刻意避开苏无忌，防止和他单独相处而尴尬。毕竟他是要脸的，上一次做出以色诱人的行为已经突破了叶璎珞的极限和底线了。当然，要是苏无忌知道对方的心理状态，肯定高低的安慰上一句，底线就是用来被不断突破的。你接下来想怎么做？深田雪乃的目光清澈，望着苏无忌，认真说道：我会全程配合的。苏无忌眯了一下眼睛，说出了深田雪乃之前很想说的一句话：我要让领风组彻底完蛋。这句话的每一个字里都饱含浓重的杀意。隔壁房间里，一个娇俏玲珑的身影正贴着墙壁站着，他听见了苏无忌的话，再度无声的泪如雨下。